那个没。没有。我那边挺有劲儿玩嘛，搁这。在啊。哎，去看呢。过了这桥那儿。公园。啊，公园儿，赶紧看动物，好不好？去谁？快去谁？五个。挂上。挂呀。那是山上鹅不是？鹅，孔雀它不跟太平啊？哎，你只要看着孔雀都会跑。咋跑的？跑过来呗。孔雀，孔雀，真漂亮。漂亮，漂亮。它不太平啊？孔雀真漂亮。太平看一下。孔雀，太平啊，多美！别看了，别看了，别看了，扭过来，扭过来，孔雀，扭过来，要看看。真漂亮。好看呀！我从这看，你看多好看！我这俩孔雀漂亮呀！一把，就是一把我下头，我给你给你扭。那后头是啥？尾巴呀？你想尾巴嘞？猫，我看这摸着这猫。尾巴，我都想养啊！那是啥？那是啥？我天！我也想养羊，那是羊驼，猴儿，那个小猴子老推的，小猴子下山来，那儿还有，你看那儿那俩还搁这闹羊呢，走吧，我赶紧看有没有老虎，老虎啊。全在那麻痹的事了，这个是梅花鹿。你看干净，吃不嘴都舔舔。哎，咋弄了俩这？哎，吃嘴了。哎，妈，这看到了，老虎的哈。这儿有个牛。牛啊！不愿走了。哎呀，坐船！哎，坐船，你看呀，坐了没有？坐船。船看到大老虎了没有？你是愣的，怎么没看到呢？我闺女是走，母来过一回，你看她愣的。嗯，哈哈。那边说话不敢吗？好。你看的不？你挑香了哪家？爸。你看，小妮妮也捂着上了。走走，爸爸好粗。哎呦，抱不住了，快。咋回事呀？这晚上两小孩是吧？啊，可以。哎，你给咱仨过啊！嗯，你坐这儿。好。你说马上就。哎，马上就结婚了。这。哦，咱坐着，回来他走了，咱坐着。七号，走了家门，装蛋完毕，出发。没有。